马可福音八章十五节，耶稣嘱咐他们说，你们要谨慎，防备法利赛人的笑和希律的笑。谨慎原文是小心，谨慎自己的意思，而防备是凝视、留心、专注的意思。这两个字在原文是连在一起使用的，表明耶稣特别要门徒们小心注意法利赛人的笑和希律的笑。耶稣讲到末日的临近，要门徒们谨慎，免得被迷惑，就是用这个字。而笑，根据马太福音的记载，是指的教训、教导的意思。这个笑用来比喻教训，可能是笑是有渗透影响力的，就好比思想教训是有渗透影响力。法利赛人的教训代表徒具外貌的形式主义，表里不一的宗教行为，假冒伪善的功德、律法观念等等。而希律的教训可能代表对抗神的政权，对基督徒的迫害，也可以是代表趋炎附势、追求名利、放纵情欲的世俗主义。这些教训会像气味电波一般的渗透、感染，甚至形成所谓的潮流、风气等等。这就是为什么主耶稣说要谨慎防备，从一开始就要断然拒绝，不要给他们在心中留下任何的地步、任何的空间，并且要保持警觉，在平时生活中分别为圣。当年主耶稣提醒门徒要防备法利赛人的笑和希律的笑，今天圣灵也常提醒我们要小心各样思想媒体的渗透，不要让他们占据了我们的心，以至于我们渐渐失去了爱主、渴慕主的心，也不要让我们的心因为关注地上君王政权的更替，以至于失去了对神的国的盼望和专注。